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2023年的新年第一单啊，由于顾客找不到人，实在是找不到人，你看这小哥这出去玩去了，赶回来的，拆一台空调300块钱啊，大概10分钟就拆完了，非常的好拆。但这种活呢，一般是难得啊，真是难得，因为这个季节啊没有人干，都休息了。空调就这台格力。1年前好像是我跟胡师傅装的，没啥印象了。反正管他是谁装的呢，顾客愿意花这个钱，当然这个钱不是我们说的啊，这个钱是顾客自己说的啊。因为我和胡师傅我们正在外面旅游呢，正在玩呢，就是在这附近，他来跟你赶紧回来吧，这个集装箱要拖走了，你赶紧的，多少钱能拆？我说不是多少钱能拆的问题，是我们人在外面玩啊，没时间回来。他说你平时拆一台多少钱？我说100。他说我给你300，赶紧回来，赶紧回来。哎呀，实在没办法啊，今年第一单，帮忙拆一下吧。没人啊？有人啊？有电吗？你先看一下有没有电。灯开一下不行。哦，没电了。那直接拆了。啊？直接拆了。没电了，那就直接放吧。这没有电，那就没办法了啊！没有电的话，这个制冷剂是收不起来的啊，因为它直接把阀门这个关起来，管子一放就结束。这样的话，其实压缩机里边的制冷剂它还是在的，只不过它这个管道里边的就没有了，就浪费了。到时候如果要装的话肯定是要补的，因为你制冷剂你这个管子里边其实也是浪费了挺多的啊，应该是有1半啊，这个相当于这个制冷剂啊流失了1半啊，到时候装的时候还是必须要补的，你不补的话效果是不太行的。没办法，借不到电，这个地方啊就是这样，借不到电就直接下，马上接，2根管子一起，哎呀，走。往里撤，走。你看这空调，估计10分钟都还没用呢。这家伙有5分钟啊，这5分钟这300块到手了。这活儿虽然看起来还行啊，大家还是怎么说呢？小哥毕竟开了30-50公里，这个车子赶回来的啊，这个路上的油钱、路费啥都要算的。我说这活儿行吗？来是啊，这开了30-40公里回来，这个一下子这5分钟300块能行吗？我觉得也还行啊，整体来讲还是可以的，但是主要是咱这个玩一半了，这家伙门票浪费了，门票还花了30-50呢。这台空调呢，我们就完美的把它拆下来了啊，其实也很简单啊，拆这种空调只要稍微有一点点认知的人啊，基本上都能拆，尤其是那种水电工，你们有没有发现，其实水电工啊经常干这种事，就自己拆装空调，但是也有很多水电工啊，经常装完以后啊，然后找我们去修，为什么呢？比如说管路堵塞啦，堵住了，这种情况下没得修了啊。有的他甚至连线都能给你接错啊，因为格力它这个是没有1、2、3、4的，所以说呢，它要按上面来接，按上面的颜色，很多人不懂。然后还是那句话啊，这台空调价格虽然比较高啊，但是小哥我们花了挨边40公里啊，主要是我们因为出去玩，门票都买了，所以人家油钱、过路费。加门票几十块钱全部都报销了，所以这台空调呢300块钱。马上把空调给它放到它那个指定的地方啊，给它放起来，这活就 OK， 完美成功，新年第一单。这期呢视频非常的简单啊，然后也没什么技术论啊，什么收服啊这些乱七八糟都没有，因为这期就没有电，太简单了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新年第一单啊，大家新年好。